该看到宜兰所有明湖街的部分路段，就伫所有海事游泳池边啊。居民就质疑，校方为着游泳池长期来抽到这個地下水，致使到当地地层塌落，影响到大海安全。啊，不过校方否认有抽取这個地下水。由于还有相关的官员今日到当地来甲居民来参详到这个解决的方法。飞起个两节铁工啊，到路对面，就已经知影徛度真大，而且路表面边边的狗啊、卡矮，根本无排水功能。这是宜兰苏澳镇民湖街部分挖苏海苏的路段，当年发生地层下陷的问题，所以地基拢被冲空气，地面表面出现裂缝。哦，这里较地，这地上厉害。游泳池哈、哦，做那个建好以后哈、哦，大概有用了四年多。就塌掉了，对，那它导致它影响到我们。地震下海浪进行，为自从2017年所海事游泳池落地起了就开始发生，这二十年来无法度完全改善，就算自从2011年所海事在当地进行压力灌浆，都依然继续了。居民质疑，当年是所海事为游泳池挑抽地下水，才会地震下海。我觉得监测这一块我们可以持续做，让大家安心，说我们是不是持续有个剧烈的沉降或者倾斜的状况，让大家有定期跟大家报告说我们监测的结果。学校后天挑抽地下水，表示当年游泳池落去了就无抽水，过去抽的也是溢出地面的水源。教育部讲过去压力灌浆有引起地质沉降的效果。房子跟道路就是在脱离当中，所以我是希望讲咱今仔爱找到一个方法吼，就是爱不是只有检测而已。这个技师工会去依据他的一个测量结果，去把它找出造成呈现的具体原因。立法委员陈婉辉最近邀请中央单位甲地方居民开会研究解决办法。水利署讲，地震下陷真正原因是抽水，也是土质问题，要先确诊才能解决。地震下陷困扰居民真侪年，公家单位若无赶紧解决，恐惊危及当地居住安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